来，你手放这儿，握紧了啊！这儿，这儿握紧。嗯，然后脚踩这儿。来，我帮你扶着。上。嗯、这里挺直，这里还挺直。啊、哦。抓紧，挺直了啊！对，这腿要绷直，脚尖踩,踩这儿，踩稳了啊！这儿。你干嘛？公主，坐好了。臣教你。驾。 若公主可以，为何方才请教陈章，还与他姿势亲昵？太傅既然这么守礼，那刚才又是在做什么？臣与他不同。昨晚，臣已向公主表达心意，要求娶公主。可是我没有答应。你和陈章有什么不一样？不对，还是不一样的。陈章对我好，至少不是出于责任。 老师，您为了得到明威就如此心急，一点余地、一点表现机会都不给吗？之前，我已明里暗里警告你数次，不要总是试图接近公主、觊觎公主，而你置若罔闻，自不量力，就休怪我无情。穆老师，现在是自由恋爱的时代，我是真心喜欢明威，所以我追求她。那您呢？ 你又是以什么样的身份阻挠的？是长辈，还是追求者？我已恳求公主下嫁。穆老师，您这太荒唐了！明威他答应了吗？既然没有答应，那我们都是追求者，是平等的竞争关系。 我是不会退缩的。虽然公主未曾答应，但你一定没有胜算。有没有胜算，明威说了算。 也不知道他们俩现在怎么样了。两个人送进去的时候全都是昏迷的，这已经是庭州近期第二次受伤了。现在着急也没有用，都进去这么久了，应该也快出来了。怎么样？怎么样了？啊，女性病人情况还好，只有轻微外伤，但是一起来的男士啊，情况比较严重，除了身体多处擦伤，还有脑震荡。看来啊，在危机时刻啊。 他是拼了命的在保护这个女士啊！那大夫，停车这么一撞，脑子不会更坏了吧？他失忆会不会更加严重啊？再或者，他会不会直接醒过来恢复记忆啊？呃，这个事啊，现在还不好说，得等病人醒了才能知道。谢谢啊！谢谢医生。姐。 锦卫，你醒了？怎么样，好点没？吓死我们了！你你你干嘛坐起来啊？你要躺着休息。慢点，慢点。太傅呢？太傅他怎么样了？他在哪儿啊？他没事，小赵陪着他呢，放心吧。当时，公主，主，他抱着我滚下去。 他真的没事吗？你们别骗我！他真的没事，我们不骗你。不行，我要去找他。马雪姐，你刚醒，你别。你问<慧>。姐。姐自从你出了车祸，生活就乱了套。真的是一团糟。 有的时候我真的分不清你和太傅到底是不是一个人。着我你在哪儿？什么时候能回来呀？太傅怎么样了？为什么他还没有醒啊？大夫说他的头撞到了石头，脑震荡十分严重，可能要昏迷一段时间。不过现在已经脱离了危险，不用太担心。 我要嫁的人，他一定是真心喜欢我，但他心里想的，并不是臣子和公主。现在是自由恋爱时的我是真心喜欢明威，你又是以什么样的身份阻挠的？陈章对我好，至少不是出于责任。 公主，怎么不唤我太傅了？ 真的太危险了，我想停下来，但就是控制不住，咕噜咕噜的往山下滚，我的心都要跳出来了。但是我知道是你护住了我，帮我挡住了所有的伤害。还好你没事，不然我要自责一辈子了。公主这话说反了，若是臣护不住公主的安全，让公主有个闪失，那臣才会后悔一辈子。 太傅言重了。公主的顾虑，臣也想过。臣问自己：如果撇开太傅的身份和陛下的嘱托，是否还愿意一辈子保护您、照顾？ 亲眼目睹公主坠马那一刻，臣有答案了。即使没有责任，我暮云也愿意舍身弃命，保你安然无恙。臣对公主已非师生之意，而是男女之情。无论公主是否同意我的求娶，我暮云以人格起誓。 都会守护公主一生一世。太傅，你躺了这么久，我给你倒杯水吧。公主，你还没有回答，是否接受臣？ 如果有一天你发现我不是公主，你还会像今天这样奋不顾身地救我吗？会。 老师也太挑剔了吧！不新鲜的不吃，太油腻的不吃，放葱蒜的也不吃，菜帮子不吃，菜叶子也要切成细丝。皇上都没有这么难候，你辛苦了，孙赵哥。其实也还好吧，平洲也有他善良可爱的一面，只是你们还不太了解他。不愧是金牌经纪人啊，智商跟情商都在线呀！孟老师要离开你可怎么办呀、啊？ 曾经我也一度认为他离不开我，我是这个世界上最了解他的人了。没想到现在，这要是明威送的呀，别说是放葱蒜，就算是放毒药，他也照吃不误。你现在是在吃我姐姐的醋吗？拜托，这不是特殊时期吗？他是太傅，又不是影帝，可不是公主给什么就得吃我通过现在的。 太傅就能预感的，以后穆廷哲谈恋爱也一样的重色轻友。你还别笑，唉，其实我现在心里挺难受的，我都变成多余的那种了。小赵哥，你在我心里是最厉害的。嗯。 父，我明天就要回剧组了，到时候你想让我照顾我都没有时间。今天，好好把握机会哦。公主千金贵体，怎能让公主伺候臣？折煞臣了。太傅之前还向我求娶呢，若是真娶了我，夫人不应该照顾受伤的夫君吗？ 你是答应臣了？我只是打个比方而已。喏。哎呦，手疼！哎呦，公主，要不您帮帮我吧？我才不帮！哎，公主，公主！ 其实小时候，我也以为我跟我姐会是彼此最亲近的人，难道不是吗？我姐谈男朋友的时候，我还吃醋过呢。我跟她确认过很多次，我跟她男朋友如果同时掉进水里面，她是不是先救我？你还问过这种问题？不过后来我就想通了，就是永远都不要在亲密关系里面计较一个“最”字。 爹不管他最爱谁，我永远都是他唯一的妹妹。所以，谢赵哥，你也一样。对于影帝来说，肯定也是无可取代。 姐，啊，你是不是跟尹丽在一起了？我还没想好呢，还没想好呢。你都写在脸上了，大姐。哎呀，我真没想好，毕竟我喜欢的是太傅。现在的情况你也知道，穆庭洲和太傅到底是一个人，还是两个人呢？ 这很重要吗？只要现在站在你面前的这个人是你喜欢的、你想拥有的，这不就够了吗？反正我要是喜欢一个人，我才不管他以前是什么人呢，我也不管他以后会是谁，只要他此时此刻让我心动了，甚至萌生了想要跟他在一起一辈子的想法，我就一定会努力争取的。 小乔，嗯，你是不是有喜欢的人了、啊？算是吧。谁呀、啊？怎么认识的？同学吗？哎，等我确定了再跟你说吧。不行，你现在就要告诉我。我可是你姐，要替你好好把把关、啊。哎呀回头再跟你说吧。小赵哥，二位明小姐可以出发了吗？好，先走了。 我来帮你。谢谢。嗯，也不知道霆舟会不会自己去打饭、嗯。没有我在，他可别饿坏肚子就是啊，你赶紧回医院吧。他现在是病人，比我更需要照顾。我可不敢回去，我要回去的指定遭骂。你还不知道？ 现在在他心里，你的事儿就是全天下最大的事儿，那他自己都得往后排。